铁柱，人家小狗都会算数，你会吗？好，做1加1，好，1加2。对啊，咱家铁柱这么聪明，咱家小红心呢？又生气了，真是的啊！谢谢你们啦，我们也可聪明了啊！给他们跳个小舞，蹦擦擦，蹦擦擦。再不给我们点红心，就生气。哎呦我的妈！气得仰壳。